首先我们来发布的是两轮团秀的六首歌曲，每轮中三个同盟需各选一首。滚烫主题。第一轮团秀曲目，人类将如何共处？乐观论与悲观论，你更倾向于哪一方？你有什么样的思考，以及准备为此做些什么？请通过你选择的一首歌，分享对此的所思所想，用舞台进行提案。我要你的爱，我要很欢乐的场面，很适合隔壁组。对，蔡老师跳起来。这么久还停不下来了，是的。多人现代舞，哇、哦，现代舞，多人现代舞。说起来，忘记讲，讲又白讲。你那笨拙的嘴边，我一直呼明呼喊。太难了吧？这两个舞我都跳不了，因为需要强大的基本功。这歌就是我，我可以要这个吗？啊、哦，我想要这首，我喜欢这首。哦，哇，天哪，起舞。在战胜烈火，重重的咆哮声。神力战士在年轻人当中受众是巨大的一首歌，因为那个电影是吗？张杰，张杰唱的最早的。这会很炸，这首歌。哦哦。哇塞，武术哎，要武术，有点意思。如果第一轮唱跳的只有三首歌的话，这一首是最适合的。对，反正第一轮的三首，每一队必须选一个唱跳。好的，刚刚呢是第一轮团秀的三首歌曲，大家可以先讨论一下。刚三首想都不用想，就拿第三首。对，拿下来再说，我们能够。所以你们倾向于这个？我觉得这个讯息不错。这个？对，这个 Future War 未来战争的感觉。这三个歌里头，反正我只有你，对，只有你。看到那个 demo 的时候，就是我觉得又可以玩不一样的舞台了，又可以挑战新东西了，太好了！我觉得这就是大家来披荆斩棘的意义啊。我更偏向于第一次做人。我想要这首，我很想要这首。这首歌第一次做人一出来，我就很想选它。第一次到这个世界上来，我们都是第一次经历亲情、友情、爱情，第一次经历生离死别，谁又能教你怎么做人呢？这首歌就是这样，会让我想到很多这样的过往。这个就不纠结了，我们就先搞这个吧。好，好。我尊重队内队员的判断。其实我们选曲还是按照谁最有感觉，就是马师第一个就站出来，我自己也是愿意从艺术创作者的角度去这样去跟随一个很有想法的人。接下来为大家继续播放三首第二轮团秀的歌曲，请看大屏幕。这是个啥路线啊？民族风应该是土楼客家。 对，这个有大场景。这首歌跟你们那个一公有点撞，上山下。对，谭玉哲。举头望无尽回忆，路就这样空白虚走，日不见太阳的暖。歌我觉得真的不错，这应该是演唱演的东西。这个全部要靠唱，我觉得蛮共鸣的，跟观众的共鸣也很多。就是离家嘛。明白。哇 ，EXO 自编曲，我觉得虽然很有创造力，但是他歌词太深了，观众可能看得懂。然后这首歌又是，我觉得跟那个黑色柳丁是一个概念，太熟了这首歌，大家。实在不行，这个还有空间。是的，拿下，拿下。那就要上了。包括多少，大家也可以不用考虑想多少的问题。既然有编曲大魔王在，那当然要好好利用好这个自我自主权100%的机会。
第二轮先保落叶归根，如果落叶归根拿不到，你拿还是上一次。落叶归根这首歌呢，其实我是觉得适合我们，就是因为国庆哥在这个团队里面，不管是从歌词的词意上面和他的音色来唱这首歌上面，我都觉得比其他的歌适合。Two? Yeah. All of the MVP, they have medium song. From the first round to the end, every round is my medium song. 他现在在数据分析。All of the MVP show, they got a really medium song, kind of beat thing. Maybe we have to do something different this time. I had the thing in my mind that slow song and then we turn to really biggest thing at the end of the song. So I really want to try that and acting in that part too.